俗话说呼呼大睡，睡觉睡到打呼到底是好还是不好呢？你或者是你的枕边人也会打呼吗？今天跟着 Kenny 一起来听听医生怎么说。今天呢，很高兴能够拜访到我们的郑医师，是我们的凯瑟医疗中心在我们这个丹蒙坝这边的负责医生。那今天来聊的一个话题呢，就是我自己本身的一个问题。有的时候我会被自己的那个呼声把自己给吓醒了，把自己吵醒了。但所以今天特别来请教一下郑医师，什么是呼吸中止？然后在什么样的人要特别注意？那如果自己发觉有这种可能的时候，要怎么样来寻求医治？所以就是说，我们讲那个就睡觉呼吸中止症的话，它还有3种类。一种类的话就是阻塞性的 ，OK， 那阻塞性的，那在第2种类的话就是中枢性的那个阻塞，然后再来就是它是综合的，综合的话就是阻塞性跟中枢性的那种睡觉呼吸停止症。阻塞性的话，是不是我所了解的，是不是舌头，然后或者那个咽喉这方往后，因为睡觉的时候躺平了，然后会挡着它。对，没有错。那个阻塞性的话，就是有人就说舌头往后塌下去，那为什么呢？有的人是因为他下巴比较小，然后比较向后，那种人的话就比较容易，就说舌头刚好塞在那个呼吸道的地方。那还有的人是肥胖的人，比较肥胖的人，他因为有多出来的脂肪，会让那个上呼吸道的那个就说呼吸的地方比较也狭窄。那还有的话就是我们讲的那个 uvula， 就是小舌头。那比较大的人也会就影响到。那另外的还有就是那个就说汤手的话就是那个这边两边汤手比较大的人也会阻塞到。那还有一些的话就是是有家里面家室的就是睡觉就是就是堵塞性的那个睡觉呼吸中止症的话，它也比较容易会得到。那还有就是年纪比较大，65岁以上的人，他们可能就说已经退化了，也比较容易这样子。那还有的是就是有鼻塞的人，常有像有的人是有那个季节性的那个鼻塞过敏，然后人塞住，那就是从这边也容易造成或鼻中隔弯曲。对，那还有一些人是像那个喝酒的人也比较容易，还有人有吃一些安眠药啊、肌肉疏松剂啊，那他们就整个就是说比较瘫痪的时候，也比较容易造成这样子。不要再讲了，再讲的话好像每样都对号入座了。除了后面的喝酒跟吃药我还没有，其他的前面什么过敏啊，然后肥胖啊什么我都有。OK， 所以说呢，那个时候我有问过医生，医生告诉我说2个方法嘛，一个方法叫开刀，那另外一个方法就是戴呼吸器。其实还有更多方法啦。假如说是肥胖的人的话，我是建议他们先减肥。那减肥之后，有的人就状况比较好。对 ，OK。那还有的讲是鼻子塞住，就有季节性敏感的人，那就治疗那个敏感的。对。那比较好的时候，他症状就会比较好。对。那还有的话就是说，像就喝酒的人就是戒酒。那还有的话就是说，做测验的时候看你的程度是多少，有的是轻度，有的是中度，有的是重度。那轻度的话，大部分是不需要开刀，也不需要带这些机器。他有时候就说，说明他侧睡就会比较好，那说明仰睡比较好，所以医生都会跟你讲。我常常讲说，去睡一觉好贵啊！我睡过2次。好像每多少年，10年好像要去睡1次，然后那个睡觉的时候，从脑袋上面到处都是一大堆的线，身上一大堆线。然后我那时候问说，可不可以在家里睡？他说最好你还是到我们的 facility 来睡，这样子的话一测就马上就可以测得出来。其实现在就说我们大部分都是就说让你回家去。第一个话就你去，然后他们教你怎么把那些机器 set up 那天晚上。那我觉得这种做法会比较准确，因为你睡在睡觉中心，不是你家，你一定睡不着觉。那你睡不着觉的时候，我觉得那测验不是说那么准确。那对我来讲不 apply， 我坐着都可以睡得着。有的人是到那边睡不着觉，那就说。在家里面的话是你自己的床，那比较容易睡觉。那我觉得那个可能它的测验结果会比较准确一点。我说现在的 technology 已经发展到可以到家里面去。对，没有错。以前的话是要睡那边，那现在的话是你都回家睡。而且到他们睡一觉好贵啊。那你在家睡觉不用钱啊？对，我记得没有错的话，我以前那个看那个账单，大概去外面睡就测那一次，好几千块，可能都要近上万了。对啊，我记得以前是要送去睡，但我开始在行医的时候，就是最近几年就不用，就是你去，然后第2天你把机器带回去，那有问题的时候，他可能会
让你借一个机器回去，然后看一下你的那个调你的那个 setting，但现在也不需要 setting，因为现在其实它全部是自动化，它会以你的阻力来增加你的那个加压什么的。所以说以前我那个呼吸器还要调整什么，现在呼吸器什么都不用调了，就戴上去，刚开始的气会比较小一点，那慢慢的好像气会增长，而且它有办法从他们就说中心看你的报告怎么样，他会观察你几个礼拜，然后假如说都没有问题，他们就说 OK， 你就自己这样子。那还有另外一话，就假如这个机器不行的时候，还有另外一个放在嘴巴里面的，对，它主要是把你的那个下巴讲向后的人，他会把这边往前凸过来，那凸过来的时候就可能把这边呼吸道给打开。那这个话就是说它的坏处话就是说可能你刚开始戴的时候不舒服，然后就说你这边会比较紧一点，但戴久之后就习惯。那方便的话就是说你要去旅行用这个会比较方便，你可以带在身上。那你要去旅行这话就是你要整个带在飞机上面去。但是我有做过那个调查说，飞机的话它不会把你这个当做是一件就说 carry on， 对，因为这是就是 medical necessary， 对，所以戴这个等于是一个牙套，对，这牙套可以把你这个位置把它放好，对，那个东西你知道，你在介绍的时候，我在想用哪个地方。我刚才讲不是有时候去按摩吗？然后坐在那脚底按摩很舒服啊，一 relax 就开始打呼，那旁边的人全部在看，你自己不知道而已。那个时候可能带个这东西就不会那么失态，会不会？你可以试看看但我不晓得。还有呢，你知道吗？我现在最痛苦的事情，我最怕的事情是什么？就是怕保险公司开会，然后都是听上面人讲，然后我们在下面听课，对不对？一坐就是1-2个小时。哇，万一那个打瞌睡的时候，我自己知道我有打呼的这种习惯，或者有打呼的可能的时候，很怕万一打呼出来怎么办？太丢脸了。所以就说要治疗 ，OK？ 为什么呢？因为假如没有治疗的人 ，OK， 我跟你讲一些症状，阻塞性的那个睡觉呼吸中止症的话，晚上你会打呼，对，然后你会就说停止呼吸，对，有时候几秒钟，有时候长话1分钟、2分钟都有可能。那还有时候就说你的睡眠不好，有时候一直醒过来。那有的人醒过来就说我是因为睡眠不好的关系，其实不是打呼的关系。那还有就是说常去跑厕所，他醒过来就是跑厕所，对 ，OK， 那他们觉得是频尿，以为是射物腺的问题，其实不是，是主要是睡觉呼吸中止症造成的。那还有就是说比较浅明，就一直醒过来，那有嘴巴干，那嘴巴因为你的打呼的话就嘴巴干，对。那早上的话，就是说你一起来的时候，你觉得头像东西罩在上面，像觉得睡，就是说你睡了12个小时，还是觉得很累，睡不够。那还有时候就是说你集中力不够。那还打瞌睡，有时候你在做完，就是你刚刚讲在会议的时候就睡不去了。OK， 更危险的是开车的时候，有的你常看那个新闻，就是卡车司机睡着了，然后整个就撞到别人这样子，所以是很危险的。那还有的话就是没有精神这样子，就是永远都是睡了10个小时，还是很 weak 的那个感觉。所以说，真的呼吸中止的话，我自己的经验，我带了呼吸器可以一觉到天亮。中间不用上厕所，不带呼吸器，可能中间要2次3次，会就像起来以后就是习惯性就会上厕所。对，没有错。那这种东西的话，真的是一个很常见的毛病，而且这个常见的毛病不只是男性有，女性也会有。只要有这种状况的时候，只要寻求医生的帮助，做一个很简单的一个测验，医生帮你开处方，申请一个这个呼吸器。对，没有错。然后还有另外一点，刚刚忽略跟你讲说，你想说没有治疗好的时候，会造成其他的心血管的疾病，因为你在睡觉的时候，你呼吸停止嘛，对不对？那你的血氧就会往下掉，那掉的时候掉到70%，那70% 的话，久了以后就会造成心血管的疾病，那心血管疾病它就造成心律不整啊，心肌梗塞啊。那还有就是缺血性、缺氧性的那个心脏病啊，然后还有造成就说就是肺的那个就血管的压力会就是比较大，那都会造成其他的问题。所以那最危险的话就是刚讲的。直接走了，对，只有开车的时候就撞到，就直接走了。开车撞到直接走，那是比较不幸的事情。那如果说比较幸运的话，就是这个寿终正寝，睡着了就这样走了。可是呢，那也是很不负责的，因为很多事情都没有交代。接你后事的人，他怎么处理事情，他都不会知道。所以说呢，有这个小机器，这个小机器的话，说句实在话，现在的费用 ，OK， 都是由保险公司来买单的嘛。
也不一定，有的人保险是没有，那自己就是要付大概800块、900块。OK， 但我觉得是值得投资的，因为你假如没有买这个机器，到时候你身体的器官受损的时候，那是划不来的，因为那些健康是用钱买不回来的。没错。